大家好，我是庄老师。中医有句古话：春养肝，夏养心，秋养肺，冬养肾。进入了秋天，养肺是关键，因为秋燥最易伤肺，伤肺比较明显的容易咳嗽。到了秋天，你会发现身边很多亲人朋友会有不同程度的咳嗽现象，这都是因为肺没有保护好。燥是秋季的主气，这个时节的人极易受燥邪侵袭而伤肺，特别是小孩和老人，因此秋季一定要注意对肺脏的保护。下面我教大家几种简单易于操作的养肺小方法。一，多喝温开水。秋燥这个时候要用多喝水，补充肺部和呼吸道的湿润度，维护肺部的健康。还可以做一个小动作，让水分直接进入呼吸道。动作很简单，杯中装大半杯温水，用鼻子对准杯口吸入，早晚各一次，每次5到10分钟，就能很好润肺。二，拍打养肺法。首先用左手拍打右胸，先由上至下，再由下至下，连续拍打50次，然后再换另外一边进行。拍打的方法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我现在向大家示范。就这样左右拍打，各拍打50次，然后用左手拍打右后肩部，再用右手拍打左后肩部，就这样左右各拍打50次，最后用左手伸至后背拍打右背部，右手拍打左背部，左右各拍打50次。我向大家示范。如果是小孩子，大人可以直接帮忙拍打，注意拍打力度适中，以自己感觉到舒服为宜，不可用蛮力，以免受伤。这样拍打后可以促进肺部内部温度提高，加快局部的血液、淋巴等代谢，有健肺养肺之成效。好，以上是秋养肺的2个小方法。同时，秋天多吃莲藕也是非常好的。这个时候的莲藕最滋阴养人。晚21点到23点是肺脏功能最弱的时间。晚饭后口中含一片梨，到睡前刷牙时吐掉，可以滋润肺脏。好，本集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小腿抽筋，相信很多人都遇过。腿抽筋看起来是件很小的事情，但是半夜腿抽筋就有可能是身体的报警信号，对其一定要重视，要做些排查，比如吹盖等等。如果排查出来没有什么问题，大家可以试试坚持疏通小腿，就可以预防小腿抽筋。我们可以这样做，我们用双手力度适中的按捏小腿的位置，从上往下捏，尤其是注意看看哪个点是最痛的。那么这个点呢，就是我们小腿的淤堵点，要重点的点揉，我们整个小腿都要按摩，可以敲打，可以捏，怎么做都可以，只要可以疏通到小腿，
那就可以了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疏通小腿、预防小腿抽筋的方法。那么有这方面问题的朋友，可以坚持做，相信对你会有帮助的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，今天向大家分享一个很简单的养生保健方法，就是拍打我们后背的至阳穴。这个穴位是这样理解：至就是极也，阳就是指阳气。这个穴位是督脉气血在这里吸热后转化为天部阳气，到这个穴位气血升华为纯阳，所以叫至阳穴。我们这样讲：低头，颈后隆起的骨突即为第七颈椎，由此往下数到第7个骨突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就是第7胸椎，其下方凹陷处就是至阳穴，大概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用拍打的方法，可以很方便的刺激到这里。好，我们力度适中的拍打。每次拍打5到10分钟。至阳穴可以振奋宣发全身阳气，疏通经血，利湿热，宽松膈，安五脏。所以心脏不好、阳气不足、怕冷的人，更要多拍打这个穴位。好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夏天很多人长痘、嘴巴长泡、口腔溃疡、咽喉痛、牙痛、鼻子出血，这些都属于上火。但是这是什么火呢？我相信很少人知道，其实就是胃火。今天我来给大家说说胃火。胃上火很多人都会遇到，在经络学里，我常常给大家说，只要是循经经络对应的区域出现的问题，就找对应的经络来解决问题，这也是配穴的原则之一。那么按照这个原则，我们再回头看看一开始我们说的那些上火情况，长痘、嘴巴长泡、口腔溃疡、咽喉痛、牙痛、鼻子出血，其实这些上火的地方都是胃经经过的地方，所以这些上火问题一定要在胃经这条经络中找到灭火的营穴内庭穴。好，我带大家找到内庭穴。内庭穴在我们足背第2、第3趾骨之间，指婆缘后方赤白入际处，就在这里。好，找到位置，我们用拇指稍稍用力的插按，一压一松为一次。左右内庭穴各插按5到10分钟，一天可以做2到3次。其实内庭穴还可以减肥。为什么说内庭穴可以减肥呢？其实内庭穴就像一个开关一样，我们按住内庭的时候，就像是关上了胃火的开关一样，把胃火给降下来，就没什么食欲了。很多人肥胖就是因为吃得多，他们总觉得饿，老是想吃东西。其实因为胃火太大了，消化能力太强，一吃进去就被消化了，所以总想吃。常常按住内庭穴，就是把胃火降下来，控制食欲，自然就容易瘦下来。好，内庭有这些作用，如果按配穴来说，作用会更好。牙痛的时候，内庭配合谷，
流鼻血的时候，迎香配内庭；牙龈肿痛的时候，内庭配颊车穴；消化不良的时候，内庭配天枢、立对穴等等，还有很多配穴的方法，在这里我就不一一说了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。